无数的歌者，有的如昙花一现，有的则八仙过海，各显神通，星光璀璨，各领风骚，成为当之无愧的实力唱将。宝藏男孩周深热爱音乐，他避开车马喧嚣，在自己的音乐世界里修篱种菊。上心惊喜地发现，周深在2021年全年12个月满勤在榜，上榜214次，夺冠6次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实力唱将周深更是一口气拿下15个 TOP1。实力唱将周深惊喜不断，有才的网友始终在线。有才的网友称，每一次努力都是幸运的伏笔。周深啊周深，你熠熠生辉，和光同尘，我芸芸众生，风雨同舟，深情不移。是啊，周深把温柔与浪漫藏在歌声里，也藏在故事里。上心注意到，有网友深情表白周深，认识你之前没什么避风港，风很大，雨很强，我也控制不好我那忽好忽坏的脾气。自从认识你，听到你的歌声，我慢慢的就把不开心的事情藏起来，过几天就找不到了。没想到吧，还有惊喜。对对对，多喜欢都没有用，只有双向奔赴的喜欢才有用。周深一口气拿下15个 TOP1， 2021新歌收听人数突破1亿，正是双向奔赴的见证。众多网友和粉丝期待周深参加的央视网络春晚、百花迎春、文联春晚、江苏卫视春晚、北京卫视春晚、东方卫视春晚，期待周深二专，期待周深2022继续推出质量兼备、打动人心的高品质歌曲，你期待吗？